大家好，本期主题是支气管害怕易水，并非薄荷水，经常喝修复支气管黏膜，告别咳嗽。春夏季这个时候呢，是支气管炎发病率最高的时候。这是因为虽然是天气已经暖和起来了，但是呢，气温不是很稳定，时高时低，很难合理的穿衣，一不小心就会着凉，就会给支气管炎有机可乘。有些人呢，可能是由于病毒和细菌感染所致的急性支气管炎，来时突然，不过治愈起来也很快。还有的呢是慢性的，这种支气管炎持续久了，不能很快被治愈。所以这时呢要预防支气管炎，而且呢自我诊断意识也要提高，不能不当成一回事儿。那么支气管炎发病前会有什么症状呢？那我们又该如何预防它？支气管炎的第一个症状就是咳嗽。咳嗽在日常生活中非常常见，它是一种呼吸道疾病。当遇到了冷空气，刺激了气管里的黏膜，就会导致损伤，诱发咳嗽。第二个症状呢就是痰多。支气管里面呢有炎症，就会出现很多的痰，特别是早晨起床的时候尤其多，而且痰液粘稠，很难咳出。有些人习以为常就不重视了，这样很容易加重病情。那第三个症状呢就是呼吸困难。支气管受损出现水肿，使得呼吸道变窄，痰卡住，这样呢会影响呼吸，严重的则会胸闷气喘。在了解了以上3个症状以后下面呢我们就一起聊一聊如何的预防和治疗。当然，如果出现以上问题，首要任务就是及时就医，确定具体原因，千万不能不清不楚的自己乱下药。然后呢就是日常不能放松保暖。所谓春捂秋冻，不要因为气温升高就立马减少衣物，还是要适当的保暖的。还有呢就是如果会抽烟的人群也要减少吸烟的次数，毕竟烟草中含有的有毒物质对支气管非常不友好。那日常生活中呢还要多运动，增强身体的抵抗力。平时也可以多喝水，水可以帮助肺部更滋润，排出毒素，有助于养护肺部。但我们怎样去喝水也是大的学问。我查阅了大量的中医古籍，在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当中找到了记载。那根据李时珍的医书《本草纲目》当中的记载，我们可以将决明子、胖大海、罗汉果、甘草、枇杷叶，还有菊花、金银花等多种养肺润肺的食材配伍冲泡饮用，这样呢可以修复支气管黏膜，利咽止咳，养护我们的肺部健康。胖大海主要可以帮助我们生津止咳，清肺润肺，清热解毒，还能够清咽利嗓。而罗汉果呢性凉，止咳归肺，对肺热或肺燥引起的咳嗽有很好的作用。而甘草可以缓急止痛，协调药性，泻火解毒。还有菊花则能够散风清热，平肝明目，润肺止渴，对支气管黏膜修复有一定的好处。我们呢可以将上面提到的每一味食材经过杀菌、加工、研磨之后，按照合理的比例来做成小包，但切记不要直接将食材进行熬煮。那每次呢冲泡3到5分钟就可以去喝了。很多人现在也有在喝罗汉果茶饮，有的人自己在家里搭配之后，感觉喝完效果不明显，这是因为单一的罗汉果不经过科学配比，喝了之后不会有太好的效果。所以呢，我们一定要根据每一味食材的寒热性以及它们之间不同的药理作用，将食材科学的配比，寒热中和，这样才能适用于不同的体质和更多的人群。那如果自己觉得麻烦的朋友呢，也建议选择一些配比好的成品茶饮，方便高效，能够有助于提高身体的免疫力和代谢功能。那以上呢就是本期要分享的内容了。如果对你有帮助，可以为我点个关注。我们下期见。